我的世界优质音效模组分享。第一个模组名为 Sound Physics Remastered， 这个模组提供了逼真的回音效果。同时，该模组还提供了丰富的设置选项。第二个模组名为 Presence Footsteps， 这个模组提供了更加丰富的脚步声。第三个模组名为 Dynamic Shadings。第四个模组名为 Sound， 这个模组为玩家行为添加了一些音效。第五个模组名为 Colorful Subtitles， 这个模组会根据不同的声音来源来给字幕标注颜色。第六个模组名为 Quality Sounds， 这个模组修改了大量方块的音效。第七个模组名为 Auditory Continued， 这个模组提供了大量音效选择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